为什么美国的印太战略难以取得进展呢？背后暗含两大原因，与中国密切相关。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中诚 Talk。如今呢，中国已成为美国最主要的战略竞争对手，印太战略自然而然的就成为美国最主要的目标战略。综合近几年美国的动作来看华盛顿正在印太持续发力，但美国推进的并不顺利，非但没有达到其战略目标，反而遭遇多方面的战略困境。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美国的印太战略为何难以取得进展。首先美国远远低估了印太地区的复杂性。美国政府在印太搞战略联盟，谋划了好几年不说结果真正只有澳大利亚和日本两个国家跟在其身后卖力助威，其他国家各有各的算盘。如今甚至连澳大利亚也在尝试着转向，不想跟中国彻底撕破脸。值得一提的是去年拜登政府还在印太战略的基础上又大张旗鼓搞出了一个印太经济框架，试图重塑美国在该地区的经济领导力。最后结果又如何呢？印度工商部曾以目前看不到益处为由，宣布暂时退出了印太经济框架的贸易谈判。韩国呢，则反复重申框架不应该针对第三方，也就是中国。从这里就能看出该机制并未获得美国盟友的普遍认可。印太国家想要的不是零和对抗，而是合作共赢。现在国际上流传着一种说法，世界经济中心正在向亚洲转移。为什么亚洲会强势崛起呢？最主要的，我相信和中国有很大的关系。中国提出有利于加强区域合作的倡议，始终反对制造分裂和对抗的图谋。中国坚持促进开放合作，推进自由贸易，不破坏产业供应链的稳定，不制造地缘对抗。印尼国防部长普拉博奥曾经表示中国是亚洲地区的大国，也是亚洲的领袖。因为中国互利共赢的合作方式照顾到该地区的多元性，让参与合作的国家都能有所收获。而美国在印太打造的所谓反华框架，本质上都是以牺牲别国利益，服务美国自身利益，来实现孤立、遏制、打压中国的目的。就拿中国与所罗门群岛的安全协议来说在中所看来，这份协议是两个主权国家开展独立自主外交的结果，但美国却极尽所能地破坏这一进程。美国这种做法不仅忽略了这些国家的真实感受，还进一步暴露了其冷战与霸权的思维定式。无论是美国发起的经济合作还是军事合作，都只是在用霸权手段胁迫地区国家选边站队。这样一来呢，只会让更多国家看清楚跟着谁发展才有未来的真相。其次，美俄对抗对美国印太战略也产生了负面影响。俄乌冲突已经持续10个多月了，在此期间呢，美国援乌进程始终未断，这已经给美国军工系统构成了严重威胁。要知道，如果武器生产的速度跟不上需求，那么势必会对美军战备水平造成不利影响。这一系列的连锁反应最终会影响到美国在印太地区的军事部署。可以说俄乌冲突分散了美国政府推进印太战略的注意力。但更讽刺的是美国想依托盟友对我国进行围堵打压的计划也未能成型。俄乌冲突带来的蝴蝶效应让欧洲陷入经济和能源危机，所以当华盛顿准备协同欧洲盟友对中国发力的时候，德国总理舒尔茨却开启了对中国的正式访问，并达成了一系列合作。与此同时呢，法国总统马克龙也明确表达希望同中方深化全面战略合作伙伴的意愿。很明显，俄乌冲突虽然让美国赚了个盆满钵满，但实际上美国要背负的反噬也不见得少。盟友同美国离心了，俄罗斯也和中国相互呼应支持，这些都让美国的印太战略受阻。总而言之从上述分析来看，美国并不具备推进印太战略的优势。但对于美国的这种种动作，我们还是应该保持高度警惕。美国不会停止针对中国的恶意竞争，未来印太局势是否会变得越来越不稳定，我们不得而知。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要保持住战略定力，在发展好自己的同时，开创更有利于我们的新局面。
好，各位网友对这个问题如果有评论，欢迎大家在留言区讨论。我们下期再见。